老同学，这是何苦呢？走，到我那里去治疗一下吧。公馆，你还想干什么？哎，老同学，我只是叫你到我那里休息休息，我不会让你去做不愿意做的事情。我知道你有一个女儿，还有一个儿子，现在跟我们大日本帝国对抗，这是皇军绝不允许的。好你个宫本！哎哎哎，老爷，请吧。老爷，老爷，不要怕，有些事情是躲也躲不过的。快！哎，老爷。老爷，这些贪官污吏，他们又逼着我们交税，这还不到一个月的时间，我们已经交完了好几年的税了。这还不说，他们还逼着我们替他们出各种各样的劳役。是啊，我们白沙这个巴掌大的地方，就聚集着国民党七八个流亡县政府。这些人的吃喝都要我们供给，他们不仅要粮食，要鸡鸭鱼肉，还要壮丁费，每年2000块光洋，少一个子儿都不行。再这样下去，咱们黎族人没法活了。大总管，您是一乡之长，得给咱想想办法，做个主啊。我这个乡长那就是个摆设，他们根本没放在眼里。前些日子把我抓进了监牢，打了个半死，现在又逼着我替他们收税抓俘。大总管，不好了！怎么了？昨天国贼到村子里挨家挨户的搜查抢东西，逼得百姓都没法活了，临走把整个村子全烧光了，造孽呀！这些该死的国贼！大总管，大总管，哎，救救我们！救救我们苗族人呐！兄弟，出了这么大的事，你就是不来找我们，我也要去找你们。他们已经向你们苗族人开刀了，接下来就是我们黎族人呐！大总管，你下令吧，官逼民反，咱们黎苗两家联合起来，跟他们拼了！拼了！拼了！1943年8月12日，为反抗国民党政府残暴统治，五指山区的黎族苗族群众在王国兴的领导下发动白沙起义，遭到了国民党顽固派当局的残酷镇压。要是投奔卖国贼，我就杀了谁！大总管，我就听你的。在琼崖有一支队伍，他们打仗打得很勇猛，他们的领头人是冯白驹，他们是共产党，是穷人的队伍，我们只有找到他们，我们才有生路，我们才能报仇雪恨呐！
大总管，琼崖这么大，这支队伍到底在哪儿啊？昨天夜里，我做了一个梦，梦见在这五指山上飘着五朵红霞，在这红霞里面有五面红旗，把半边天空都染红了。红旗指向了东北方，那还等什么？我们这就往东北方去找。好，九里、王文聪、王高定，你们三个人作为我们的代表，前去寻找这支队伍。好。王高定，你会写汉文，你代表我们大家写一封请求他们讨伐国贼的成文。好。前几天啊，就听说白沙的黎族人起义，但是一直没有得到确切的消息。不过现在好了，不仅知道了事情的原委，而且已经跟他们接上了头。嗯，那接下来该怎么办呢？他们似乎很着急啊。咱们得先派我们的武工队和得力的干部去白沙熟悉情况，进行宣传和组织工作，随后呢再派部队去帮助他们。白沙地区在五指山区的地位可谓是举足轻重啊，如果解决好黎苗同胞的问题，我们将来进军五指山根据地就有可靠的群众基础。那你具体有什么打算？我想派懂政策能力强的廖之雄同志和懂黎语的王茂松同志带上两名战士，组成武装工作组，先行进入白沙了解情况，以后视情况再增加力量。另外，我建议把陈光同志也加进去，他是黎族，他的加入无论是从语言上还是从生活方式上都会有更好的作用。陈光是我们部队唯一的一名黎族干部，不过我相信通过这次我们和黎族同胞的联合，会有更多的黎族人加入到我们的队伍。我们一定要从中选出一批优秀的年轻人进行重点的培养。这次工作队去了以后，我们一定要多带一些黎族人民现在急需的火柴、粮食、衣服还有硫磺，就当是我们特委给他们的一个见面礼吧。我冯白驹，我王国兴，今天在此对天发誓，歃血为盟，从今以后我们一起除国贼打鬼子，永不叛离，不求同生但求同死。这是白宝乐人民解放团的军旗，现任命王国兴同志担任团长。是。冯兄弟，这是我小儿子嘉贤，我把他交给你，让他跟你们学，长大了走你们的路。承蒙王团长的信任。来，嘉贤，嘉贤呐，以后就跟着我了，你就放心吧。好。黎族领袖王国兴，毛主席曾给予高度评价，中国少数民族自发起义，主动寻找共产党，建立革命根据地，王国兴是有代表性的一人。其子王嘉贤1996年2月当选海南省政协副主席。下面我接着说六连岭啊。六连岭他们一直坚持内线斗争的部队，在青田伏击战当中歼灭讨伐军20多人，缴获了一批枪支弹药。
外线斗争最近有什么进展吗？有，林和平同志带领的二大队目前在二区的茂山和长里地区，福格洛同志带领的三大队正在逐步的向保亭、崖县一带挺进。他们开辟新区，团结广大的黎苗群众，进行着抗日反顽的斗争。嗯，好。老冯，东江纵队转来的中央指示。他吴道南不是要取消我们的番号吗？让他取消好了，我们不在乎。从现在开始，我们有新番号了。新番号？什么番号？中央要将我们独立总队改编为广东省琼崖游击队独立纵队。太好了。中央命令，由我任纵队司令员兼政委，庄田同志任纵队副司令员。是。镇亚同志到，任纵队参谋长。是。部队已经有四年没有电台了，这四年当中前两三年我们与中央的联系基本上是中断的，最近一年来中央只好先电示东江纵队，再由他们向我们传达消息。这么下去，既不安全，也不及时。是啊，我跟你讲啊，曾经啊，我们有过一台大功率的火力电台，但是在部队转移的时候，把它埋在了地下。等挖出来的时候，它已经受潮了，用不了了。哎呀，太可惜了。必须要尽快解决电台的问题，以便跟中央保持直接的联系。冯司令，我有一个想法。说。据我分析啊，那大守备的日军肯定有电台。你的意思是跟小鬼子借电台？对，借。你看啊，情报显示那大守备的日军把大部分的兵力都用到了扫荡上面，现在的纳达兵力非常的空虚，我们就利用这个最佳时机跟他们借。给你们记大功。是，大队长，这个就叫电台啊？当然了，我在城里看见有人用这东西跟别的地方通话，这不叫电台叫啥？哎，派一个班跑步送到纵队司令部去。是。哎，等等，过来，我亲自去吧。冯同志，怎么样？这电台我给你借过来了。啊？这是电台吗？哎呀，这是电话机，这不是电台。啊，这不是有线吗？能接电线的。老夫同志到。记住了，电话机是带电线的，电台是没有电线的，记住了吗？记住了。哎，你说这也不怪他，你说他哪见过这个呀？1945年7月26日，中美英三国政府发表波茨坦公告。8月8日，苏联政府对日宣战。8月6日和9日，美国向日本广岛、长崎投掷原子弹。8月9日。毛泽东发表对日寇的最后一战。10日，日本发出启降照会。同日，
朱德总司令发布大反攻第一号令。11日，朱德总司令又发出2至7号令，令各路反攻大军向预定作战地区进攻。同日，蒋介石发布3道命令，令八路军原地待命，不许擅自行动，妄图独吞抗战胜利果实。日本投降的消息传遍大江南北，中国人民经过艰苦卓绝的14年抗日战争，终于迎来了最后的胜利。全国人民沉浸在一片欢乐的海洋，用不同的方式庆祝这场伟大的胜利。今天，你们分别代表盟军和战败国，跟我们商谈国际战俘和受降事宜，我们表示欢迎。谢谢将军阁下。见到将军阁下，本也十分荣幸。我来琼崖这么多年了，最想见到的人就是你。哦。这倒是个新鲜事儿。请坐。以前想见你，是为了知道你。为此，我们出了上万元的赏钱，但没能如愿。现在想见到你，是为了一睹尊容，并当面请教。请讲。好的，我回国之前想搞明白，为什么我们五万多红军苦战多年，却没能消灭你们小小的共产党独立总队。那今天就让你输个明白。好像有些明白了，但是我还是很遗憾地回答将军阁下，关于向贵军投降一事，我们做不到，因为根据盟军与我们的约定，我们只能接受中国国民政府的投降。是的，将军。我也很钦佩你在抗战中做出的努力，但还是希望你能够理解。我们不能理解。全国抗战中，我们独立纵队有多少人流血牺牲，才换来了今天的胜利？现在你告诉我们，我们不配分享着胜利的果实，这公平吗？这。我理解将军的愤怒，但我真的是无能为力。我只能对您给美国盟军在解救国际战俘上提供的帮助再次表示感谢。将军阁下，我也很遗憾。从利息来讲，我很愿意向你这样的对手投降，这是我的一种荣幸。现在我只能
以个人的名义向你表示投降。自1939年2月日军侵入琼岛，在6年半的抗日战争中，琼崖独立纵队对日伪军作战2200余次。据不完全统计，独立纵队指战员牺牲5600余人，遭受日伪军杀害的人民群众20多万人，房屋财物遭受损失不计其数，解放区扩展到全岛地域面积的1/3。人口将近半数，独立纵队发展到5个支队，7700多人。爸爸，又收拾您这些石头了，您腿不好，多歇一歇。我跟你说，政府马上就要接收底产了，琼崖的几个铁矿也在接收范围之内，你应该去看一看，到时候我派车来接你。那些矿不知道叫他们糟践成什么样了，7年了。是啊，爸爸，让您受苦了。不过现在好了，您尽可以去实现您的理想，多开他几座好矿山。您儿子现在是保安6团的团长了，在琼崖这块地方没有人再敢欺负你了。我不想叫人欺负，更不想借谁去欺负谁。你呀，当你的团长，我干我的老本行。咱们是井水不犯河水，这日本人被打跑了，这国共两党也该和平相处了吧？那可不一定啊。不过有一点我可以肯定，国军是绝对不会和共产党分享战斗果实的。可抗日有人家的一份功劳。那得看怎么说。我们委员长他说，蒋委员长不能睁着眼睛说瞎话，别人不知道，你还不知道吗？人呐，办事不能昧着良心。好了，爸，我这么跟您说吧，共产党应该知足了。照你这么说，国共两党还真打不可了。八九不离十吧。1945年8月28日下午3时，毛泽东乘飞机到达重庆九龙坡机场，从此中外瞩目的重庆谈判正式拉开了大幕。新闻界的朋友们，不要急，我从延安给你们带来礼物了。什么礼物？哎呀，毛先生，久仰久仰啊！新闻界的朋友们，我带来了毛泽东主席的书面谈话。啊，你是张彪老吧？啊，是的，是的。你好啊。你好，你好啊。这大热的天气，你们还到机场来迎接，真是不敢当，不敢当啊！你奔走国事，身负重望，应当，应当啊！改日到府上拜访。好，好。现在，抗日战争刚刚胜利，中国即将进入和平建设时期。当前时机极为重要，我们要保证国内和平，实施民主政治，巩固国内团结。详细内容都在上面，大家看一看啊！来来来，不要急，不要急，都有都有，不要急。欢迎啊，欢迎王先生，欢迎王先生，欢迎王先生，欢迎您啊！毛先生，亚子兄，你好啊！你我有19个春秋没有相见了。真没想到，没想到你我会在蒋先生的陪都见面啊！对对对，
你是抱着大仁大智大勇三者的信念而来，一定会感动所有的人。你是诗人，我要借你的口风为国共和谈讨个吉利啊。好，欢迎您，欢迎毛先生，欢迎毛先生，欢迎毛先生。啊，老爷，老爷，听少爷说国军第四十六军就要登岛了，说是为了日本人投降，实际上是为了消灭那些共产党。这日本人不打了，中国人自己打，这为什么呀？这我也说不太清楚，少爷回来您问他吧。哎，还有什么可问的？哎，少爷，风水轮流转，转来转去又转到了抗战前，那国共合作就这么就完了？早就名存实亡了，这些年什么时候消停过？照你这么说，这仗还真得打。长官嘴上不这么说，可是谁都看得出来。韩军长，我不明白，我从日军手中接受的琼崖纵队被俘人员和有关资料凭什么转交给你们？凭什么？就凭我是本岛驻军的最高长官，委员长命令我负责所有岛内日军受降的任务，你为什么在我没有下达指令之前就下令受降了呢？你想取代本长官还是另有他图啊？韩军长，你别专捡软柿子捏。在此之前参与接收的好像不止我蔡进军一个人吧？你想说什么？韩军长，我希望你能一碗水端平了。别人我就不说了，就说叶佩高中将吧。他带领的交通部、经济部、空军等部门的人员想到哪里接收就到哪里接收，而且接收的都是些重要物资。而我呢，接收的只是他们不愿意要的琼纵被俘人员和一文不值的文件资料。我问过叶中将，他说他那样做是为了党国的利益。难道我就不是为了党国的利益？既然你们都是为了党国的利益，那就由你们负责琼崖岛内受降的事宜好了。委员长干什么还让我来呢？由你们做不就行了吗？韩军长，你到琼崖来干什么？大家心知肚明，说出去可就有损党国，有损委员长的形象。你这是在歪曲委员的意。你别拿委员长来压我，我大少爷是省主席派出本岛的办公处主任。你还是军统的特工人员，这我也知道，可这又能怎么样？我就是要用委员长的命令来压你们这些破坏受降大局的趁火打劫者。你血口喷人，我要到省主席那告你去。不用你去告，我会主动向省主席告你个越权行事之罪。还有那个投降日本人的伪军詹松年也参加了对日军的受降，这该当何罪呀？我也要向省主席当面请教。大家都有什么看法？根据这封信本身而言，看不出什么问题，而且送信的人是我方原先被日军关押过的人员，无论是送信的人还是这封信本身啊，现在挑不出什么破绽。我不明白的是，这个韩炼成为什么会从蔡进军的手里把咱们被关押的琼纵人员都给放出来，并且还送信给咱们。你说这葫芦里到底装了什么药？不会只是为了跟我们谈判吧？哼，我看这就是一碗迷魂汤，不用多想，准备打。我说句难听点的话，是狗都改不了吃屎的。我同意刚才镇压的意见，这葫芦里肯定是有什么名堂。这是好药还是迷魂汤，咱们得亲自试试才知道啊。你什么意思？你还真想去赴约啊？我跟你说不行，绝对不行。现在想想当年你跟他们谈判，我这心里头都后怕。你不能再有什么闪失了。是啊，可现在的情况跟当年已经完全不同了，而且我军的实力也已经今非昔比，所以我料想他们不敢轻举妄动。我现在最关心的是这个韩炼成究竟是个什么样的人，
我想去会会他。假如真的能够谈出个一二三来，那样对大局也是有利的。我的意见是，只要是有利于促成和平，咱们就应该把握住这个机会。对，我不同意。方同志，不能这样。老冯，你别老自己。哎，同志们，听我说一句话，我们如果啊不去的话，就会授人以柄，而且失去了和谈的一线希望。你们看看能不能这样，咱们先选派一个同志代替冯同志先去谈一谈，如果对方真的是非常有诚意，那冯同志再老将出马，你们看怎么样？这样可以考虑，这是个好主意，我看行。那就这么定了。哎，还有一个重要的问题，我们一定要防止在谈判的过程中被和平麻痹了思想，对于这一点我们务必要保持高度的警惕。没错，我们的指导思想是要在政治上通过谈判来争取时间，在军事上要加强我们的戒备，军事斗争和政治斗争相结合。另外，我们要对我们的领导班子进行有计划的精简，抽出人手来加强对基层的领导，让大家做好长期斗争的准备，以免孤注一掷。这个詹松年投靠日本以前是国军军官，投降日本人以后曾出任伪琼崖临时政务委员会的副委员长兼伪军司令，此人作恶多端，民愤极大。日本人投降以后，詹松年部被军统收编，直接编为国军，詹松年被提升为独立旅旅长，现准备暂时编入46军战斗序列。什么玩意儿，鱼鳖虾蟹都上桌了。据了解，他的后台是军统驻琼崖站的吴世林站长，改编为独立旅是郑建民走了陈诚的后门。管他什么样的后台，给我全部拿下问罪。可是没什么可是的，我有委员长的训令为上方宝剑，难道我还怕他们不成？哦，军纵，您安排我接应琼纵来谈判人员的事情我已经安排好了，他们的人先到城外1750师部，然后坐我们的车到这里来。可现在的问题是，他们具体什么时间到，对方一直没给准信儿。琼纵地处偏远，加之情势复杂，不会这么快就到的，继续接应。记住，一定要保护好他们的安全。是。石丹同志，任务就交给你了，一定要按照特委的指示执行，有情况及时向我汇报。彭同志，放心吧，你说的我都记住了。我们走了。只是我的这个旅编入了他韩练成的46军指挥，心有不甘呐。我明白你的心思，这个韩练成是有些咄咄逼人，不过有军统这棵大树罩着，你尽管高枕无忧啊。但愿如此吧。来，邢团长。啊，赵旅长，听说韩军长明天要来检阅我的部队，你那有接到通知了吗？赵旅长，您是一个旅，我呢是一个团，这怎么能够比得了呢？再说了，张旅长是党国的卧底功臣，我可不能相比啊，这种好事儿怎么能轮到我呢？报告军座，按照您的指示，我们出其不意，一举将詹松年和他的部队拿下。好，太好了，干净利索，兵不血刃。传我的命令，加强警备，封锁消息，不能让任何人与詹松年见面，左右反抗者格杀勿论。是。韩军座，韩军座，你怎么可以这样对待党国功臣呢？党国功臣，我说他是党国的罪人。你有证据吗？我这可有郑建民局长的密令，这上面清清楚楚写着，詹松年是国军卧底功臣，他曾多次与府城游击队的王德彪一起对日作战，这可都是有据可查的事实。哼，可据我查证，这个王德彪与詹松年联手，不过是一起为虎作伥罢了。现在这个王德彪以汉奸投敌罪等待审判。来啊，
把王德彪带上来。是。金总，王德彪，今天你当着吴站长的面，实话实说，有一句假话，我当场毙了你。是，一定一定。詹松年联系你的事有吗？有有。联系你干什么？让我给他和日本人传递情报，做内应。你做了没有？我是被逼无奈，我的一家老小都在他们手上。我问你干了没有？干了，干了。只有一次，是国军进攻共党美和根据地的事。日本人投降之后，翟松年拉着你一起代表国军去受降，你们都干了些什么？是詹松年，他接收了日本人大量的黄金，还有珍贵的南药、军需物资。对了，还有一座，富丽堂皇的宅子，我什么都没有。够了，待下去。哎，军座，我对党国是有功劳的。军座，走，你得记住，快走，我对党国是有功劳的。吴站长啊，听清楚了吗？这能说明什么呀？詹松年联系王德彪，要视为共同卧底。王德彪送情报，那是为了应付日本人。况且据我所知，日本人并没有因此对国军采取什么不利行动。哼，那是因为日本人在坐山观虎斗，想坐收渔翁之利，这改变不了他们汉奸的行径。至于借受降之名从日本人手里大发横财，更是罪不可赦。你这是欲加之罪。吴站长，你想不想知道那笔横财最后都到哪里去了吗？不想知道。就是你，他为了讨好你这个军统琼崖站的站长，把他从日本人手里接收的价值高达80万的金银珠宝、珍贵南药、军用物资，还有一栋富丽堂皇的房子都送给了你。你这是血口喷人。哼，我人证物证都在。吴世玲，我有委员长的训令，不怕你们军统搞这些见不得人的交易。如果你不想吃瓜烙的话，就不要趟这趟浑水。你放心，你的屁股我不想擦。张副官，到，立即以搜劫占领财物罪公开处决独立旅队长詹松年。是。你等着，我会向上峰禀报的，你等着。好啊，我等着呢。军座，委座电话。喂，委座，我是韩连成。听说詹松年被你拿下了。是的，是有这么回事。为什么？我认为我们抗战出生入死，詹松年的部队助纣为虐，我杀他的目的，一，平国人之恨，二，立威海南，让人们知道除了我之外没有别人能掌生杀大权。这第一点没有必要搞得那么夸张，第二点倒是我很需要你去做的。不过你擅权行事，这次我就不批评你了，但下不为例。委座，另外你对海南剿共的事是怎么看的？海南的共产党本身就没有几个人，
困在山里多年了，出不来，不值得大军攻打。我想用斧的办法把他们全收编了。好，我还是那句话，海南的事要以三分军事七分政治的全局观念来统御，大事你自己拿主意，自己决断吧，但要做出个样子，不然别人是不会服你的。魏总，卑职明白。关于我党对时局的态度和方针，想必诸位已经听明白了。我们强烈要求当局马上停止对我琼崖纵队的武装挑衅，实现琼崖和平。史先生，你们琼崖纵队就那么点人马，土枪土炮的，也没什么战斗力。我看你们还是老老实实的接受改编。真要是打起来，我的一个保安团就够你们喝一壶了。请注意你的措辞。好了，我们是来谈判的，不是来吵架的。